这一只沙巴，一只一公斤重，一只300，两只600，三只900、800，还不要。来了，来了，你来了，你够紧了，一尾两百，你后讲你要几尾对啦？一尾一只300啊，一只200，你要几尾啦？一只一公斤的，一箱才6只尔。我要三只啊！三只来600，我都较上今天啦，我都较上我都好多，来600。来个人，要这三只个人来无？两只好400。这吃起来肉质怎样？好吃，腰瘦好食，非常好，非常贵，非常贵。准一只。好啊。哎，阿姨先讲的，阿姨先讲的。你坐好边上。好，谢谢，感谢。来，我一只紧的。九班的哦，九班的，还是五块鱼，我不会的。要卖五块钱，当天没有人敢。五块钱，我那条不要死掉掉的。那一尾对，一尾100，两尾两块，现在来，这两尾开，150了，一百了。几万？来了。五块块现金，2块100块了，100块。9点了吧？9点半，果然没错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今天办很多东西。来，哥，现在100块。好啦，预备哈，啊！金八条带跑跳出去，我快跳出去。现在跳出去哦。错已售出，既不退换了。还有人不叫一百了，五百。我几千块了。啊，大姐。加啦。哎呦，这哪要走车嘛？你走才开出去的啦。没有，反正。好啦，100块。哎。三个票价。你不要变到死呀！你不要变到死呀！你个肾啊！你个肾啊！九班呐，9班不？你稍微9班起来啦，你稍微拢比我少一两个啦。对哦，9班，你看嘛，有大只无大只，一只超过2.5斤，差不多要3斤重啊。1斤了呢，1斤无好笑，1斤开300了啊。3斤即间即只抬起上过，我写1000块啊。系啦。两尾三尾一尾啊，1000、3尾开了就开3000啦，我少一人给2000块了，2000块了，这三尾总共2000了，1500了，那1500块了，这三尾1500了，1500块啊，要死，这三尾1500块啊，1000块了啦，这三尾1000拢去啊，1000块先来，这三尾拢去1000块，三尾1000无人来，尾一尾300了。你上班那想想干嘛？你3位300，来一位300，要死了，好白花。来一位300，来一包300了，来了。干嘛啊？跟阿松同款干嘛啊？来个现在100块了，哎300了，靠背啊，还300了，来啊，来了，有人来吧？来头前来走。快点下去！大鱼啊！白带鱼！对啊，哎，那把吉拉还袂过。哦哟，我这电视机还袂过，袂大。安尼你看啦，哎，金手指哦，我讲安尼啦。金手指像？手指啊！白带鱼啦，还300块，来两袋、四袋、六袋，还是8袋300嘞，10袋哦，300块啦。来阿伯啊，后面小姐一个啦，来白带一个，现在300块啦，来4袋，来6袋，来8袋，8袋啦，还是10袋，现在300了啦。阿伯结婚啦，还是啦，喂，还是10袋一个，现在300块。那就问了，来，那就问了。四、八、九、十、一、四、十、来，来八，来，来十第一个现在300块，第多少一个现在300，第多少一个人还无300块，中午哦。这个是金木炉，金木炉，他还没卖哦，还没。好，那最旁边那个下章，下章，
啊，你要不要问这个？这个是阿甘啊，还要问这个吗？这个七星如意。哎，对对对啊，我好了，对对。你要坐上这种的，还是小一点点？这个虾仁，你要坐上这个三只五百。很好，因为刚卖过虾仁，要小一点点，等一下，小一点点啊。我有大一点点跟小一点点，哦，对，这个是小一点点，桌上那个是大一点点，那小姐刚才买的就是大一点点，啊，这个是小一点点，哦，所以你要大一点点，小一点点。啊，你再无拿这个小一点点。你有没有想过会大一点点，刚才会小一点点？所以你会大一点点，刚才还是会小一点点。小一点点。啊，但是我就是想要会小大一点点。你们这绕口令哦。讲的。五百块了。要不要？500块。你给我个现在我包了。你要再一份呀？对，他 大小都买了。哇，对。我买那么多没有送。送宝好送。这个大一点点，这个小一点点的。差不多了。差不多的大卡车。卡车差这么快？卡车差这？卡车还没接。卡车没接。鸡卡生落去食了袂食的，来过来，够人来不啦？五百块啦。我一个人来不啦？500块啦，你无地位啊！你只买我台拢300几块咧，还500。袋子啊，袋子。你听嘛，还头前钱。冠辉，哎。来个500块先卖，500块了。会有流吗？摸一个线500块，可能要摸阿姨吧。摸一个线500。500块摸阿姨。会的。不能矮哦。不能矮哦。弟弟开了。哎，羊肉炉有人买无？羊肉炉有人要吃羊肉炉的无？朋友结束了吗？羊肉炉人要吃无？咱今年我借奖给人，买500块对啦。还500块，还500块。明天还没拿，明天在现场。主力回去了。真贵的。哎呦，我人一包一包，内容我干100公斤了，我这有220公斤。第一，我讲好，这包我要开200。这包200，200400，现在借奖给3包来200公斤，600块。还500块借奖500块，你500。羊肉炉人买无500块？来了，这口哥来了。500了，再500。羊肉炉有没有人要来500块？500了，要死了。125了，不可能啊，125，2盒250。哎，羊肉炉啊。那个怎么卖？积木吗？对。那个我不是点名了，我只是在练一下，我帮已经帮几个人处理了，然后剩下的谁还没处理，我刚才在自己自言自语说，还有几个人，还有几个人还没帮他处理。对啊，今天真的很多。今天那个脑袋要清楚一点，不然真的会乱掉。对吧？哎，鱿鱼花啊？鱿鱼花？没有鱿鱼花。今天没有鱿鱼花。今天没有。嗯。金木炉，要当。金木炉，然后金木炉，金木炉应该不多哦，应该不多。我看他今天留买的东西，应该金木炉不多。两个人在一块呢。夏庄他有卖过了吗？还没，也还没。应该是那一盘而已、啊。哦。像这种东西，像这种东西，它就是拿来
买好看的，然后那个应该是价格很高。如果价格不高的东西，价格比较 OK 的、比较漂亮的，它就会像下次这样子。哦。你只要敢买，它就会给你很多。好像鲈鱼有时候它会带很多，就是那天鲈鱼比较 OK。OK。来来，大姐也在动啊。什么东西？有人问这在哪里哦？这是台中的东西市场，在六米街二十二号。六米街二十二号。真的真。高一的，高一的。这家人哦。聊天就是大头贴要怎么留，什么意思我看不懂。下问你啊，我们吃早餐，回去还会吃啊。下单。好了。这接通啊。哎，你不要去加呀。等一下，这什么意思？你被黑人啊？我要三百就好。这四只现在是四只都买了，一千了。五百了，现在五百了。赤章啥？红赤章，红赤章一粒水章当无人诶。四只有四啊，五百块，五百块。要死了，这赤章一尾卖一百二五块无人诶。四百。哦。OK。黑林啊，黑林金木炉，黑林金木炉。好啦，你们会不会收啊？金木炉先卖了，先卖点金木炉，三百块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还有个人要吃金木炉的哦，多少？一只，我没有，两只，还三只三百，这边还有个几？这无多哦，这无多哦。哎，过来，你忙咯。金木炉，你忙一个哦。金毛萝卜蟹的300块，来谢谢。金毛萝卜的人卖无300块，一只，还是两只，还是三只300先卖，你三只300，还个人要吃金毛萝卜，还一只，还两只，有在下面，在这里。还是三只，还个300块个蟹，这大只有人卖无？你三只个蟹300块，金毛萝卜的人卖无？300块，来。我剩两只呢，够些嘞，200了。两只够吗？啊，够。所以今天没有黄金汤了，卖。哎，对，早上就有人全拿。好。对。哎。他看到黄金汤就全拿了，所以就买不到。哎，谢谢，帮我买一下。家人啊，好。黑林啊。好。好，家人来。黑林来，等于炒饭炒面包睡觉了。来了。来，买一个。买300块。来，对吧？拜。阿姨在拖麦哦。好。那阿姨都不要给你发那个菜。那熊过来吧。来，300。300了。来，300块。来，黑林。好。要结婚了。黑林的300块。阿姨，我叫人来哦。嗯。这个钱哦，哎，钱哦，阿姨是谁？来，高丽艳，中午啦。他带你找你洗啊，我帮你看。不带黄金汤，一箱是卖多少？不一定，要看大小只。哦。因为同样的，如果是同样六公斤，大小只就有价格的差，所以我不知道他今天拿的价格。来，300块，虾仁够两百吧？虾仁够两百吧？300块。你要什么？黑鳞够两百吧？300。阿根廷跟虾子，阿根廷鱿鱼跟虾子啊。好。没有鱿鱼花，没有，今天没有鱿鱼花。对啊，因为有的话，他早就有会再卖了。不然我们虾仁没了，没了哦。这个好白虾皮。我这是这是青。还是会鱿鱼的。来，1000块的。他跟你鱿鱼，跟虾子，虾子多不多？会鱼啊，一
一斤花枝啊，一斤开二啊八啦，刚七只公只，七只超过两百，一只两百，两只四百，三只开六百，九只来五百块了，四只五百了，五只五百了，五百了，花枝有人来无五百块？你五只五百呢？春节来无啊？七百过来。哦。一只石斑三百块，唔敢食。啊，对嘞。飞机哦啦，啊大只唔食，你食细只。什么食阿根廷？买五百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啊。啊，我收低啦。这哦，收低三百啦。三百块啦。对啊。三百三百啦。还够人要食阿根廷鱼无？三百块。阿根廷鱼哦，人家卖三百块。这三只三百，四只三百，五只三百啦，六只三百好啦。三百块。阿边啦，阿边两个啦，还二啦，还四只啦，还只六只三百块啦，还三百块，现在三百块啦，还两三四只五只啦，六只三百，这样来，还个人吗？阿根廷而已吗？有没有人要？三百多吧。没人来啊、喔！后来不跟你讲。我留的那个。可以吗？哎、欸，我跟他讲。我等一下，我留。对啊。螃蟹现在只会动了。那个有帮有帮忙留的鲑鱼跟鳕鱼。鲑鱼、鳕鱼。你螃蟹春节尔，咱卖啰嗦啦吼，爱食啊！你等于炒，炒一碗两条，炒两啦，炒三头，炒蒜头啦，炒一个四两骨头蔬菜啦吼嘞。我只吃，我只吃一只，连做买一只一只吃，得一只二十块啦。啊，一只菜拢过来，买五百，买四百啦，两块了啦。够啦，够够够。两百了，哎，两百块了，谢谢啊。好，拜拜。还够两碗螃蟹不？来两百块了。还够两个漂亮了，还无了，最后个节目了。对啊。谢谢谢谢。你一块啊，你有三十粒啦，一个三十粒啦，等于打针啊，用气炸锅来晒啊，两个美乃滋，两个那个番茄酱好食，一个三十粒，两个六十粒，这两个拢起免开一千，开八百、五百免啦，三百块了。干贝四个人来，我干贝，俺头前个切啦，还三百块啦，还个现在三百了，还个人来无三百块，什么东西？买饭。六十只鱼粉。买。买个三百块，三百块。够人买无？食袂了无啊？四个人起来百五啦，一百五，一百五人买无？干贝酥。啊，不要钱！还百五块钱，还百五，干贝四百有人来无？来百五啦！百五块有人来无啦？百五块哦！我包皮有人来无？这两包钱，两包二十块啦，不三公斤啦，五斤重。红包皮，这有人来无？这两包钱啦，三百了。这个，还两百块啦。应该试试一下，我讲好不好吃？中高饼现在进的包两包好了。
这个面条。这两包两包。葱抓饼，葱抓饼。葱抓饼呢？很好吃。讲个简单，葱抓饼呢？嗰啲。好吃呢。一包一点四公斤。葱抓饼这边两包。100可以吗？100可以吗？够人买无？100块了，100个人买无？好，下接。这边都是你负责？应该是说不一定，分工。来，礼拜六就我订。那就卖鱼啊，就过回收啊。来，我现在18，八号了，包18了，包18号了。一百块，包包皮给你来，一包18号了，一包100块了。还是包个价呀？还多少？来个18号了，来无100块，葱抓饼，来这边个钱。还有100块的买不？来，100块。OK。来。还有100先买100块，最后个两个三个人可以无啊？好，不要。还有最后个两个嘞，100块先买。行。有 OK 吗？这边。还接个钱。还最后100先买100块。无啊。郭华，来，三十千吗？有没得贡丸无？贡丸有没得无？贡丸，贡丸，你一包一斤。